多多，来，前几天借你的钱还给你。我在里面放多了200，看他成不成熟。不用，自己拿去花吧。不行，这个钱是爸借你的，必须还给你的，有借有还，再借不难。还想再借？哎，你不用数一下吗？不用数，最基本的心愿也该有吧。你还是数一下，我万一少一两张怎么办？我本来就没多少钱。好吧。爸爸，这个钱你拿着吧。干嘛？我发现你的球鞋又坏了，拿去买一双新的吧。不用了，你自己留着吧。跟我客气啥？拿着，这钱不用你花。这不太合适吧？听着，我的钱不是你的钱，傻爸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